头发有点长了，就这个头发，我感觉这两天头越来越大啊，不是因为头大，是因为头发长了，头发厚了，正好一梳，哎，啊，看这发量，谁傻了吧唧，天天老说我秃，眼睛聋啊？啊，这啥呀？去打个薄啊，然后晚上再散个步，白天的人太多啊，晚上呢吃完饭出去溜达溜达啊，锻炼锻炼是吧？另外最近给你们看一下，我这些口罩装备升级了啊。这么罩起来的立体的话，往脸上这么一扣，这儿跟这儿，啊，没有缝隙。然后啊，时尚小物看着了吗？看着吗？哎，这么一戴，小心机啊，一点缀。然后你在摘口罩的时候，就不用说给它折起来，又放手上，又放桌上啥的，不卫生。哎，对，小心机啊，加分项啊。玄哥又引领时尚了啊。最近老有人说什么让我拍2020年好物分享啥的吗？还有人说想看嫂子的什么好物分享、化妆品啥的，那人我跟你说挺，那人我跟你说挺差劲的啊，啥也不懂。我给你们偷摸看一下他的部分库存啊、哦，这人你看哈、哦，有啥用你说？完、哦、我告诉你，完他这人还特别喜欢买那种成袋的换装，这啥时候能用了啊？防灾意识这么强烈吗？啊，这真是哎呀，小风挺大呀。我也是，这个 GoPro 相机啊，就这么大的风的话，基本上声音我猜已经废了，用不了了，就是呼呼的啊，呼呼的，呼呼的。你慢点走，走路有点快。我去的这个理发店晚上它也营业，原来是24小时，白天没时间去的人可以去，但是最近因为疫情，好像去的人少了，他们好像晚上也下班。这个打打薄，做头术啊，这样我头就变小了嘛。这样的画面的整体构成就稍微就平缓一些啊，舒服一些。看我俩发现了啥？皮卡丘，还有 Pokemon。哇哦！回来！没有。嗯？卖没了。本来想买皮卡丘。哎，老婆，你看他家，圣诞了，你看，人家就整这种，咱家也整呗。我也要这个。还土。那土啥呢？差个 BGM。你们知道吗？日本也有卡拉 OK 啊，但是不是你们想的那种卡拉 OK。给你们看一看我家前面的卡拉 OK 啊，看啊，刚才有一家四口进去了。日本最多的卡拉 OK 就是这样。来日本旅游切记啊，千万不要去点说我要上卡拉 OK 玩，不然你会失望的。与其说叫失望，可以说叫扑空吧。给你干啥去？用标准的日语告诉你，口气的意思。这就是卡拉 OK， 但他那个饮料的机器都放到外边，随便喝。很便宜，按小时收钱，进去随便嚎啊！所以一般都是几个小年轻人、朋友、同学、家人一起去玩，没有几个大老板吃完饭喝完酒去的啊！今天我讲这一段算不算干货？是非常的干，很有用。哎，我到我理发店了，我要理发了。给点灯，哎，怎么样？头发剪完了，还让小哥给打的发蜡，哎。我怎么感觉，弄完了更像鸟叔了呢？像不像万梓良、蒋天咬？那谁呀、啊？啥也不懂，那不时尚。你们就在评论区里边就使劲写好看，我就觉得现在挺好看的。哎，这气质就出来了吗？这个？那你大晚上打发蜡干嘛呀？他不加钱呐。那你回家打发蜡不打发蜡都不加钱，那干啥不打呀？那你回家洗头发还得花钱。对呀。那我现在回山再给我洗去吧，你打的你给我洗去，合情合理。上台了，大爷这发型帅啊！哎，媳妇儿，他这个面包这边型下班了，但是面包还在。你这么的，我挡着点儿。这啥呀？鲍鱼啊？拿一个吧。这不就是鲍鱼吗？你其实是有病吧？拿个筐。拿筐不就被发现了吗？你快去吧。哎，让我拿筐。真的是，心机老厉害的是。哎，你得这个大赛。哎，这个呢，炼乳，炼牛 cream， 我就拿个这个。这是什么？炸鸡代言人呢、哦？炸鸡代言人是奥特曼，美少女战士，面包超人。哎呦我去，这大拌面，这太多了这个。看看这个和牛啊，黑猫和牛，227克。打完折80多块钱，这都是日本牛肉，上面还有头牛。我老婆就喜欢买打折的东西，
以后我要是有钱了，我就不打折的时候买，我就买东西我就避开双十一，对吧？就结账的时候，你说我不小心用了一张券，赶紧跟客户取消订单，重新下单啊！一定不能上商家的当，一定得把那券上面的勾去掉啊，原价结算。瞧不起谁呀？就是有钱。哎，走了，结账啊！お願いします。下次でお願いします。哎，我发现我俩撞衫了，他也穿一个这样的色的衣服，学我有啥用呢？学我一点用没有，学我你也成为不了我呀。看，这又有一个卡拉 OK， 我个人呢是不是特别推荐去日本的卡拉 OK？ 因为啥？他歌不全啊，他根本搜不出来《乡村爱情》的主题曲 OST。哎，你看我刚才这个镜头摔了一下，这个地方就白了。哎呀，这 GoPro 真的是让我这一年用的非常糟心呐。哎呀，一万步了。看到了吗？一万步了啊！今儿个又暴走一万步。哎，你穿衣服为啥老想跟我撞衫儿？让我这靠啥呀？老想跟我什么情侣衫儿啥的。我家附近有个洗衣房，就这个兰多利当机新开的，来参观一下。哎呀，还有 BGM 呢。他家这个机器就比较新。然后我是想要用这个，我想刷一个运动鞋来着。然后他们家有这个刷鞋的专用的机器，然后在这刷完鞋在这烘干，应该是他一次可以洗两双大人的鞋，小孩的鞋可以洗四双，然后烘干也可以，这边是20分钟100日元，不知道烘干多久。300日元可以洗完了烘干一双鞋，挺高科技的，我想试一下子，下一期我就进去洗鞋去吧。又到了附近的超市，今天想吃点水果，家里不也得有果盘吗？我要吃果盘，这个不是水果，那是已经熟了的吗？这应该是硬的。为了不想让我吃哈，开始骗啊、哦！来呗，我这个。你买那好的呗。不要，要袋装的。这怎么能是散装的呢？然后我要这个香蕉，再拿一个。哎呀，它这个掉了。洗完澡就干干净净的吗？回家去洗澡，那理发的时候还让他再给你涂发蜡。有便宜就占吧，我这人等不了，占便宜。洗完澡呢，这必须玛丽给我上个果盘，这个视觉上不是那么的美味的，这个是玛丽吃完剩下的酸奶啊，然后就是这个香蕉，各方面维 C 啊啥都得跟上嘛，是吧？现在不是娇生惯养的呢，确实再往下涨的话，我估计过两天公司就得强制全部都在家办公了。那我又要听你没完没了叨叨了。好多人想听还听不到呢，我的同事们都非常舍不得我呀。其实我的同事们都非常喜欢听我说话的。我说的话里边有很多大道理，那不都是水分，里边也有干货，能学到一些做人的道理啥的啊。如果没学到的话，还是你觉悟不行，还得悟啊。还是咋说呢，知识面比较窄，跟你交流还是说什么就施展不开。我现在跟你结婚了之后，我现在是跟你聊天我都降维，各方面知识领域啥的就尽量让百姓能听懂的词儿我要换。你吃完没？吃完进屋？没吃完。还不懂啊。